人无法同时拥有青春和对青春的感受。你还记得自己高中3年都有什么遗憾吗？根据中国青年报的报道，随着高考临近，有学生自发的采访，同学们的遗憾真的是被狠狠共情了。没当过舔狗，没考过状元，此刻才知道自己是最帅的人。开始同学们还在嘻嘻哈哈，后面逐渐开始了认真的思考。我没有玩得尽兴，也没有学得通透。3年过得太快，感觉还没有仔细体会。我最大的遗憾就是觉得对不起自己。高中印象深刻的时候有很多，也许是一群人吵吵闹闹的温馨时光，也许是上课时跟玩得很好的朋友一个对视就秒懂的默契，或许是所有人为了高考一直在努力刷题的氛围。我们无法衡量一个瞬间的价值，直到它成为回忆。但是物极往之不谏，知来者之可追。此刻的分别是为了日后更好的顶峰相见。话凌烟，上甘泉，自古功名属少年。高考在倒计时，我们也祝愿所有的考生春风得意马蹄疾，一日看尽长安花，都能够交出最满意的答卷。